烦死了，能不能哄一下？不好意思啊，孩子要哭，我们也没办法。哄不了就不要带出来啊！被你吵的都没心情吃了。难道你小时候不哭吗？这人真没素质，吃东西都堵不上你的嘴。不好意思啊，我家孩子就是饿了，他平时不这么哭的。我长这么大还没见到过孩子什么时候饿了都不知道的父母。孩子哭不是很正常吗？受不了就出去。没事儿，你们俩慢慢吃。实在不好意思啊，打扰到大家了，我们吃完马上就走。老板，你们家这个水果捞还真好吃，尤其啊是里面这个芋圆，吃起来 QQ 弹弹，这大夏天的来一碗还真舒服啊。那当然啦，这个芋圆水果捞都是我在直播间买的，自己在家做，搭配水果牛奶特别方便。而且啊，现在直播间搞活动，4包还给你包送到家呢。你要是喜欢吃啊，都送你了。谢谢啊。等一下，吵到我吃东西了，就想这么走了？孩子给我！你这是怎么回事？我已经报警了，警察马上就来。啊？他们是骗子？孩子就先交给你了，你一会儿交给警察吧，我还有事儿，先走了。